趁着天气好转，修缮工程把时间赶紧动工。这是为伫安南区下东里的黄姓住户，一摆等那式风台造成厝外被掀开，一寡藏伫厝内农具被压淡。知影行政院有发布修缮计划，马上完成签约，感谢中央甲市府斗相共。感谢啦，真正感谢的。我落去厝顶去休伊啦吼。休走过来10片，政府来甲我修理，安尼对啦，感谢啦。负责安南区的农业部农村水保署目前已经达成6号签约，1号动工，其他也在等待议价甲持续媒合会勘当中。一般比较简单的大概都5、6万块多一点的大概8、9万块因为目前这几件因为都是比较简单一点，所以原则上都在10万块以下像一些像比较会用到梁柱啦，整个或比较大范围的部分目前都还在估价，跟那个住户在议价中。到8月5号统计，安南区公所有1789件房屋毁损修理案件，公所嘛积极协助灾民渡过难关。截至到昨天为止，我们屋损受理的案件总共有1789件。那市长特别关心我们一个房屋修缮的一些未租金的拨款状况那公所会尽全力来协助这个灾民的一个拨款只要厝顶甲外墙受损面积达到20平方公尺以上，民众会当就近甲李干事联系寻求协助，期待政府甲民间协力，赶紧重建家园，恢复正常生活。台南新闻阮子采访报道。